现在的意图进阶，密钥爆率可见的大砍，已经不再适合4分钟速刷流了。那么2到3分钟一局的速刷，你值得拥有。这个速刷比较局限性，适合在荒村附近的复活点，因为这里有个盒子爆率堪比辐射区，并且很容易爆密钥。那么咱们开局一根针，直接奔荒村，第一时间抢这个箱子，10把能有几把出密钥呢？这个爆率还真不错，周围的箱子也可以开一下。第2把出现了一点小意外，不过问题不大，也是直接一个低级。第3把使运亨通，出了指挥官密钥，黑手，但是不是里面的，而是这个盒子。第6把就开始下滑了，周围没有一个箱子爆密钥。荒村速刷还行，要是指望把出高级太不现实，毕竟现在爆率本来就低。觉得有用的给个1键3连，谢谢。